就是哦呀，把那个柠檬柠檬是呀整只连，G D，皮，哎，连皮，你如果打的话，因为我反正至少我那个搅拌机不是很给力啊，嗯它需要一点水分，所以我就先把那个水，就是把果汁先挤点出来，但是还不够，我就加点 Costco 有专门卖那个纯柠檬汁的，我就加那个嗯纯柠檬汁，加一点点进去，把它打细。打细以后，嗯我就一整罐蜂蜜，我一般四五个柠檬，我就一罐蜂蜜，就是一瓶嘛，就这么大一嗯瓶。我把它全部放在一起搅，就是搅拌，放在一起腌一下，可以放嗯冰箱，夏天可以放冰箱里面去。我就每天都喝，我每天都喝，我很长一段时间没生病。然后这嗯，段时间我因为我忘了，我把放冰箱，我没每天看见，我冬天是放在外面的，对啊，没看见我就忘了喝。然后可能被小孩子传染上咳嗽，我前2天咳嗽还挺厉害的，而且那种咳嗽就是你忍不住想咳，就是我好像很少有这种比较严重的咳嗽。我也吃了一点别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管用的还是这玩意儿，就是这对个柠檬和蜂蜜。我吃了以后马上立竿见影，第2天好多了。对，我我有觉得这个很有用。台湾有个黄大哥，他一直劝人家喝柠檬，而且嗯他是喝柠檬原汁哦，而嗯，那个好且他酸，是他是我喝的。800、1600、那个2400。不会不对胃有没有那个？我觉得那个好。没有没有，他对胃没有问题，可是很多人就把那些虫都排出来，有嗯，些人就是排毒的，很有用。我没有喝那么多了，我可是我我有我纯柠檬汁，我觉得那个哇，那个喝进去嘴都是辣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它那个酸很酸很。没有没有，的确你柠檬喝惯了以后就不会了呀。哇，我觉得可是太刺激。我是觉得它柠檬其实它的皮很重要，你如果能找到一个把那个皮里面的奎宁都放进去的话，那个其嗯实是好东西。我以前那个他们西班牙流感就是靠这个奎宁啊，就是嗯，柠檬皮啊弄好的。我自己做我就是连皮一起的，我就对。把皮也吃掉。